现在我们在城西啊，从城西这边走，就是充斥着那种煤炭金钱的味道。你看那个路啊，树路都是黑的，看这些都是拉煤的车，看下面的路都是黑的，这么过去就够了。再往前边走呢，马上就进山了。进了山呢，我们就到那个煤矿。我们这儿的山呢都是这样子的啊，跟大家想象当中的可能不太一样。因为我们这儿旱季嘛，现在属于旱季，到了7、8月份，到了雨季了，但是这些树啊、草啊也生长不起来了。山上感觉就是光秃秃的，但是山上面看是光秃秃的，但是山下面绝对是有货。每一座山下面应该都有煤，煤层呢厚的有10几米，所以取之不完，用之不尽。所以南方的朋友大家不用担心，到了冬季，山西肯定把这个煤的能源给大家供应的足足的。这个山路虽然有点窄，你看这些拉煤的车，一个接一个，就是这个地方了。到达目的地附近，本次导航结束。这个车上拉的就是他们中采的，你看抓煤机，这边了。今天我们到这个矿上来干点小活，带大家来看一看是个什么样的活呢？矿上的台下盘啊，它也掉啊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给它把这个台下盘修复一下。这盘都掉了好几天了，今天终于有时间上来。处理了那么多台下盘脱落，但是发现了一个问题。但凡脱落的，它只用了一种胶，那就是用溶石胶粘的。但是溶石胶遇水呢，它就会脱落。我们把它抬到了这个楼顶啊，这边呢比较宽广，也不会打扰他们工作。看一下这老化的胶啊，只要螺丝刀轻轻一戳，一块一块都掉。现在我们重新粘呢，要给它做个打磨，这样重新粘的话，这个胶呢会粘得更加牢固一些。陶瓷盘呢也一样，这些胶呢都得打磨掉，而且陶瓷盘的这个平面啊、接触面也要打磨掉。这样处理虽然麻烦，但是这样粘好了就是一劳永逸。量好盘的长宽，然后在这个台面上呢做好标记，然后左右中分嘛，左右的比例要对称，这样我们把盘放上去不容易放偏。对应我们的记号，先画一个线，画出来线，我们再把盘拿掉，这样看出来比较清楚啊，就是放的匀称不匀称。不这样做呢，到时候粘歪了那就麻烦了。现在我们在这个盘的平面上打满胶，用玻璃胶来粘。单独用玻璃胶呢，它干的是比较慢的，所以我们要用溶石胶做一个临时固定。溶石胶呢干的比较快。这样弄的好处就是你不用去等，溶石胶干了就直接可以安装了。这个是固化剂，这个天气热的原因还是什么原因？这个固化剂感觉特别的稀。固化剂呢我多弄了一点，为的就是它干的速度能快一点。今天呢天有点阴啊，没有大太阳。不经常弄的话，对这个溶石胶和固化剂的比例啊很难掌握。一方面它们是比例的问题，另一方面呢它就是天气的问题。天气越热，这个胶呢固化的会越快。那个从这儿你看一直延伸到那山里面，然后挖出来的煤啊就从这儿一直用到这边。到了这边以后啊，它煤不是有块的，还有面的，还有石头，然后进到这个雪煤楼里面，然后开始分解，块是块，面是面，石头是石头，全部都分开了。到了下面就是大漏斗，然后下面就能装车了。放大，再放大。山里面人住的这个房子啊，还是那种窑洞，粘了，你看。现在这胶已经固化，我固化剂上的多啊，这抹上来，当我快抹完的时候，这个胶已经开始固化了。看，现在已经硬邦邦了。
评论区呢，很多人都说这个勇士胶不行，后期还得掉。其实呢，我用勇士胶呢，只是起一个辅助的作用，最终呢，还是要靠我们那个玻璃胶啊，大面积的去粘接的。每一次我装呢，都是在里圈呢是要收胶的，这一圈胶打上是很有必要的，因为只有这样呢，我们在洗衣服或者洗脸的时候，这个水即使溅到了那个缝隙啊，它也不会渗出去，因为有胶封死了。这样呢，胶就不会和水大面积接触，保持干燥，所以也就不容易脱落。我最早这么处理的，到现在应该也有5、6年了吧，5、6年前的客户到现在也没有反馈说脱落的。当然呢，我们有更好的方法呢，可以互相讨论、互相借鉴、互相学习。行，你们辛苦了哈。行，千万注意那个胶。行。带摄影师来了个煤矿半日游，好不好玩？这煤矿去过没？你去过煤矿吗？没有，好不好？得亏你，我才能见识见识。得亏米师傅。你还没见井下挖煤的呢，那上来就剩牙是白的，眼睛有一点白，其他都是黑的，其他都是黑的。现在我们已经下山了啊，马上就回去了，到城里了。视频就拍到这儿了，拜拜。